千年等一幕，一幕传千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手艺人。今天这个紫光坛是给上海的粉丝定做一个茶盘，这个料可以说是万里挑一，因为10坛9空，紫光坛没瑕疵，已经是极品。粉丝是属牛的，要在茶盘上雕刻一只蜗牛，搭配荷花荷叶，盘面左右分层，其他尽量简约。由于紫光坛油性足，密度大，稳定性好，茶盘做好后不上油漆，不打蜡，原木使用，更能体现茶盘原汁原味。下面看一下制作过程。